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熊哥。今天台风，那这个刚刚看一下这个网络新闻，好像明天啊、也是要放台风假，连放两天了、其实台风不在那个雨，而是在那个风啊。那个风很大的话，在城市啊，我们讲城市的话，怕风不怕雨；那在山区的话，是怕雨啊。不怕风，因为风大的话会有那个什么招牌或者是树啊倒下来。那如果在山区的话哦，那个雨的话就怕土石流了哦。中干偏点右晒，接近直球，或者是要稍微过头的二分法。好，待会的四座五。有点角度从这里出来，这个球我就怕被九号球挡住，所以我们要过半场。我们要过半场哦，过半场就刚好九号球没有挡到。这个球啊还是有挡到，所以我没办法，我只能下右塞。那下腰塞，它势必一定会撞到这个八号球，那这个球就灌球。以这个角度来讲，灌球蛮好进的。哎、跑一下颗星，这球延伸稍微短了啊、不过还好了。好，再一局，外面风很大，一阵一阵台风。台风地震是台湾的天灾啊。好，这个球不用自由球，小盾推，再下一点左塞低杆，让它斜的去啊、稍微不要太右塞往这里跑，固劲一点点反塞，用球杆力量去送就好了。一点点反晒，以这个角度来讲，就是一点点右晒。横台两颗星到三颗星，高杆一点点的左晒。左晒的话，大概十一点半哦位置。中杆偏低的左晒，要一点偏低哦，不要太高。你太高，不小心来这里撞到这个角。宁可偏低啊，六座七。好，台风天，在台湾就要注意安全，保重平安。